中超第23轮的一场关键保级大战，深圳队对阵南通之云。本场比赛是由孙宇轩给你带来解说评述的。上来头球的冲撞，这个位真是非常好，起脚打门，稍稍打高了。刘欢横向再给内部普茨林再跑了，还是阮阳尝试内切，外围轰一脚，打的质量很高。今天呢经常能够入选国家队。哦，外围这个球张弓搭箭，凌空弹射，难度很大，没有停球，还打了一个外旋。说实话，那个位置如果是巴尔德，我觉得他一过二，哪怕两个瓦卡索他也敢过。莫雷拉托，哎呦，没起来，但是巴尔德选择继续进攻了，自己也打一脚，这个球可能会让深圳的球员感到很不满意。叫巴尔德，郑达伦已经上来协防了，一对二，强行抹进去，过两个，再打门，对，这就是巴尔德能力啊，多给他球，多让他知道这样的杀伤和突破。非常自信，一对二完全不怂，速度身体兼具。打起来，头球顶到了。二点球还有亚历山德里尼，看看自己来吗？再挑，外围有机会了，打一脚贴地斩，菊月将将偏出。看这次阮阳还是想走底线，踩单车急停抹进去了，漂亮，到三角打门，精彩的扑救来自董春雨。到这个位置还能够说踩个单车强行抹过去，本土球员里面啊，像他这种球员真不多，敢过敢秀，而且能过传呢，也没有人转左边，还是巴尔德准备要起速了，一对二强突，先过一个，一个小爆汤，在内切倒三角给过来，直接打门，还有机会再推，再来，球进了，1-0，阮阳比赛第69分钟帮助南通之云先下一城了，但这个球功劳，再来看，协防已经到了，单枪匹马杀进来，先撵一个，然后呢内切倒三角，直接给整条防线被卡斯蒂略和巴尔德全部压扁，全部压在小禁区线的位置，导致后排这个位置没有人管了，再交阮阳，那这球打得就很舒服了。好球，能不能转过身来，直接打一脚，漂亮，这球薛定浩极限的侧扑，算是打出了他生涯的代表作。今天呢没有太多表现机会，抬起来，卡斯蒂略先破坏，这样的话全场比赛结束，深圳队在主场0-1不敌南通之云，南通之云拿到了本